人是一种高傲的动物，经常喜欢高估自己，就如一位作家所言，弱小和无知不是生存的最大障碍，傲慢才是。人生在世，我们必须要学会修一颗平常心，如此才能恰到好处的待人接物，或许如此才是真正的成熟。今天我们一起学习古人的处世智慧，如何一颗平常心立身遇事。一，豪夺不如智取，己争不如借力。人们喜欢用蛮力至上，结果往往是伤人一千，自损八百。所以凭借强力去夺取，就比如用脑子去获取。人是一种喜欢靠自己的动物，可是一己之力是有限的。一个想做大事、想成功的人，就必须学会借力，借用他人的力量为己所用，如此方能事半功倍地获得更大更高的回报。二，用心而志大，志远而行方。成功有两个先决条件，专心和志向。用心可让自己专注于事业，确立远大的志向则会让自己有的放矢，明确目标。同样在处事上，我们更要深谙方圆之道，只可惜更多人被规矩所束缚，习惯生存在规矩的温床里，不敢越雷池一步。而真正的精明人，能够悟透方圆之道，内圆而外方，思考灵动，处事圆滑，但是在行为举止上却可以做到方正不阿。只可惜人们学反了，内方而外圆，因此遇到事情总是被困在规矩之中，动弹不得。三，做人不可不周，处事不可不全。不管在职场上还是在商场上，人和人之间的差距并不一定体现在智商上，更多是体现在处事上。处事第一要务是什么？不会圆滑，而是周全。就如鬼谷子说的，虑深远则计谋成，就如诸葛亮说的，宁静以致远。我们处事一定要周全，一定要比别人想得深想得远，如此才能在日益复杂的竞争博弈中处于不败之地。人生在世，我们一定要做到少一分傲慢，多一分平淡，时刻以平常心待人接物，懂得借力方圆周全的处事待人。学习更多国学鬼谷子智慧，请关注鬼谷子智囊团微信公众号，我们一起纵横捭阖，鬼谷论道。